啦啦啦，种太阳，啦啦啦，种太阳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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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种太阳。我为什么要以这个开场呢？我觉得我今天干了很多的事，很努力，很不错，然后给自己一个鼓励。好，欢迎收看嘉哥开箱 vlog， 欢迎来到我家。节奏慢了一点，不，刚刚节奏慢了一点，不行，一定要赶上，好吗？收看嘉哥开箱 vlog 的家人们，请记得给嘉哥一个一键三连。怎么那么多毛飘来飘去？一键三连啊！好，来，我马上开。首先先开这个，这是3C1给我寄来的爱，应该是这一次他们的那个新品，他们应该是跟这个艺术家合作一起联名出的一个礼盒，非常的好看。然后它还有2个单独的小包，非常的洋气。我们来浅看一下里面有什么东西，好吧？首先就是一个小包啊，小包很适合嘉哥服装，就是还蛮可爱的。这个绳子是没有办法取下来的。这只熊猫啊，很可爱，它是个圆筒的铁链儿，这样子的一个小包包。哇，这个盒子怎么舍得扔啊？它这个系列是3CE 怪美限定系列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冲一波，因为真的很好看。一个小镜子，这个太洋气了，简直了，嘉哥很爱。你看他们的包装，设计的非常的好看，好适合我现在哦。然后紧接着他们的下面一层呢，应该就是他们的 L cushion， 它的每一款印的也不一样，好好看哦！我这次出差我就要带它们。第3层是什么呢？哦，第3层应该是他们的眼影哦，不是哦，这是腮红哦。打开给大家看一个，哇哦！直接给3D上一个腮红，这一套简直了！我喜欢这样的合作，3CE可以多合作一点吗？谢谢我们的3CE，好高级。这个又是什么呢？这是什么呢？哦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滑雪镜，你看，好好看，是不是非常好看？好好看呐！我等一下这里就还有滑雪服，嘉哥学得很快，而且非常后悔，为什么我现在才接触到它？好大，我们家真的已经被它的品牌整一个承包了，我根本不用买衣服，好幸福，太幸福了，兄弟！简单的一个 T 恤，然后这个应该是。好好看，这是学生装的那种裙子。他们家衣服的细节，我真的不得不说 ，very nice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个大脚裤，这是一个棉衣，这个滑雪穿在里面会很暖。这个材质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材质，这种绒的，它会很保暖。谢谢我们的品牌爸爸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大家把66666打在公屏上，祝老板发走起。我们先开滑雪的吧。짠짠，苏一鸣同款。我买了一个白色的上衣，因为我有黑色的裤子了，我就想说去外面的时候，就是有一个上衣可以让我保存这个体温就好了。然后买了一套他们家的这个颜色的，在雪里面比较打眼。其实去滑雪穿白色是最不好的，最好是穿深色的或者是亮色的，因为雪就是白的，那一整个就是看不见啊，看不见。雪板也是他们家的。尖叫声！哇！这块雪板真的，它就写着我的名字。我又爱开车，我又喜欢玫瑰，我又喜欢红色。这个真的，它写着我的名字，而且我很喜欢他们的细节，就是它这么反扣的这个地方是一个爱心。哦，好喜欢！因为其实嘉哥会跳舞嘛，我一整个平衡很好，就是学起来很快。这个是一个滑雪系列的兔子，让我来看看，里面是个怎么那么多？是冰块 DQ， 先塞进去，看起来就很冷的样子，先给它套上。锵锵，雪世界，谢谢品牌爸爸，他们跟那个 DQ 的合作很不错，站在我的旁边，跟我一起进行一个开箱的大动作。我们一起去滑雪吧。收到。哦 ，UGG 真的，撅起了我的小嘴，一整个就是一个很喜欢的大动作。冬天你缺一双拖鞋吗？冬天你想要你的脚温暖吗 ？UGG 绝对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好冬天的感觉，从一个夏天的 UGG 换到了冬天的 UGG， 真的 UGG 承包了嘉哥的整个鞋子大承包。哇哦，好 colorful！ 哇哦，像一个游戏机。哇，好可爱呀！亲爱的巴黎卡诗品牌挚友，大家都叫什么？我以为欢迎光临哦，嘉哥在这里等你。星光魔法限定版，哇，好可爱哦！它的3瓶精油在这里，谢谢我们的卡诗。嘉哥每一次出差在家里，我所有的头发、护发的精油全都是卡诗承包的。有一些品牌帮我们，嘉哥真的很幸福哦。
是一个卫衣，一个帽子是一体的。谢谢我们的品牌爸爸，很可爱。这个也是哪个品牌爸爸寄过来的吗？好像是的哦 ，Richmond。这个就是很简单的一个，还蛮好看的。谢谢我们的品牌爸爸。这个嘉哥简直鞋子大户，很多只脚，像章鱼一样。嘉哥那个买的 Gentlemonster 那个墨镜真的，我买完之后他们跟我说啊，这个现在就是很热卖、很抢手的。我想说啊，那是因为我吗？想多了。这个粉。哇哦，单独的它就是一个手包哎，哇哦，好好看。呼呼，这是你的，写了你的名字，这也太好看了。谢谢我们的 Gentlemonster， 有这2双非常的好看。我要先跟大家预告一波，想要我打开吗？打开扣1。好，非常好看这2双鞋，而且百搭，随便穿，随便搭，是不是？百搭，哇哦，它完全在我的意料之外。这个设计师太牛了，就是它这里是圆的，然后这个地方是方的，然后这里是方的，结果这边是圆的。爸爸给我寄了一双灰的和一双黑色的，黑色的就非常适合嘉哥现在穿上，很好看。喂，啊？哇哦，好多蒂尔梦家，哇哦，又是鞋子吗？然后他们的毛衣一套一系列的，哇，这个好舒服，看起来。哇，3双鞋，哦，鞋带好精致，等我的 OOTD， 这是一双粉色的藕粉色，它是一个，然后还有一双非常好看的拖鞋，他们这个盒子好有质感哦，是不是很酷？它是那种可以穿出门的，非常好看这双，我来踩一下脚感，哦，现在马上就出门。怎么说？下去走一圈。嘿，哥们儿，你的头怎么是裂开的？把太帅了打在公屏上，太帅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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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非常好，谢谢我们的品牌爸爸。The Last Redemption， 火火呀，火火呀，火火！哇，这个大衣，这个是秀款的，然后粉色的，衣柜里全都是你的衣服，韩火火，整个就是你送来的爱。这是他们的 T 恤，这个是一个牛仔的背带裤，一个小内搭，这个是一条粉色的裤子，这是一条牛仔裤，这个是一条冰大衣，它是一个羽绒服，这羽绒服很好看。当时选的时候我就觉得它又低调，但是又很有亮点。它这次都是做这种针织系列的嘛，就很好看。谢谢韩火火。好了，今天嘉哥的开箱到这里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，因为所有东西都已经开完了。记得一键3连。好，就这样，再见，拜拜。